今天继续来探索这个长湖西下，很久没有来了，看一下这个大雨过后之后它变得怎么样。这边是一个出郡的一个道路，不过现在封起来没办法下来，然后大货车、大卡车应该是可以进来。好啦，待会调查看看吧。热度还是很够，水很清澈啊。应该有鱼被冲过来这里啊，应该是可以钓。鸡哥，可是他说感染黄系统，看这里，要感染黄系统处理一下，我看感染很严重，大概两个吧。金鱼啊。金鱼，非常小心，看起来是还蛮健康的。这边调查了一下，发现到这边的鱼群数量非常大。好了，去别的地方看一下哦。河沟是新形成的，所以它水流没有很稳定啊。看一下这边，这水流是刚开始形成而已，刚开始形成不久啊。下面这边形成了一个深潭，不知道会不会有鱼啊。那照理说这边鱼量应该非常少，也有感染，我以为有感染黄系统。好，拜拜，处理掉。这尾就是没有感染的，没有感染，蛮健康的。看起来
肚子啊，听懂了。大条了，大条了哦！哦，不过鱼啊，大带，不对不对，对无过鱼啊，这个是无过鱼哦，哎呀，要死！多余。哇，这边鸡哥聚集蛮多的嘞。大条的。漂亮，我把它放到上，放到上面这一水比较深。哦，很多啊，这一尾石兵，小石兵。这尾是直冰，红帽有变色了，有没有？这红帽变色了，色泽出来了，色泽有出来了。小小马口鱼，哦，大一点的，鱼是真的被冲下来了。他每一条受伤啊，被冲很远。哦。这马口鱼超多的。
头了。小小马口，哦，看那个那鲤鱼，还呆呆啊！这也是鲤鱼哦，它不是石斑哎。放到这一池好了，呆呆啊！啊，有妖精，又中乌龟鱼了啦。我要乌龟鱼这么多，空掉了。哎，小姐，别跳啦！你就继续待在下游啊！哦，大一节啊！大只的哦，哦，一哥，拜拜，好吧，现在往下游继续走去吧，往那边走吧。我来看看状况。